俄美、中俄合研 C929大飞机或选用英国航空发动机。中俄共同研发的 C929宽体客机迎来一个重大消息，动力或选定罗罗公司的产品。据俄罗斯独立报4月16日的消息，英国的发动机巨头计划为 C929提供动力，而目前俄罗斯和中国都无法这架客机提供具有竞争力的发动机，这些发动机将在中国组装。罗罗公司的传达系列发动机享誉全球，包括传达700、900、1000以及 XWB。空客 A330 基本采用的就是传达700，而 A350 和 A330No 也是选择传达作为发动机供应商。去年5月22日，中国商飞与俄罗斯联合航空制造集团的合资企业中俄国际商用飞机有限责任公司在上海成立。合资公司主要负责中俄联合研制新一代远程宽体飞机项目的运行工作。中国商飞董事长金壮龙、总经理贺东风，俄罗斯联合航空制造集团总裁尤里斯柳萨里，俄罗斯联合航空制造集团负责民用航空业务的副总裁。苏霍伊民用飞机公司总裁乌拉基斯拉夫·马萨诺夫出席了合资企业成立大会。有业内观察人士认为，当前中国或俄罗斯都还无法为 C929提供配套发动机，初期只能先采用第三国发动机。而放眼全球，民用大飞机发动机就是通用、罗罗和普惠这3强。而对于 C929这种新一代宽体客机，只有美国的通用和英国的罗罗具备供应条件。但中美贸易现状之下，美国的公司通用基本可以排除，而脱欧背景下的英国，其罗罗公司为 C929配备发动机的可能最大。甚至可以说是唯一的现实选择。C929将是真正意义上的大飞机，采用双通道客舱布局，基本行航程12000公里，座级280座。C929还将采用更为先进的启动设计，大量应用复合材料，装配新一代大涵道比涡扇发动机等，提高飞机综合性能指标。C929对标的机型应该是波音787和空客 A350 XWB。从飞机大小来看，波音787和计划中的 C929都不属于最大号的客机，但其适用范围更广，经济性更强。C929目前已经处于研发阶段，首架宽体客机计划2025年首飞，2028年交付，总装将在上海完成。